难搞了，兄弟们！现在西双版纳火车站对面这个工地，刚才前面这个车下了一吊，但是这个塔吊不下了。今天我还打算下午再订一车货上玉溪呢。目前来看的话，今天能把这车货卸了都不错了。昨天在昆明是我先装的货，所以这些乱七八糟的小件全部扔我车上了。我这车货比他那个还要难下，看这上面焊的全都是钢筋，起吊的时候会刮到货箱。早知道我昨天晚上就应该在半路睡觉，不应该熬夜。半路睡觉，大渡港服务区那里好像是可以办这个通行证。在工地上等着卸货，还遇到一位老板，请我喝饮料。没有问题。我这一张脸在云南省内混的还是比较熟的，到哪都有人认识我，偶尔的能混到一瓶饮料。现在他们沟通好了，开始卸货了。他那车卸得快啊，但是我这车就不一样了，我这车小东西太多了，有点难搞。这太阳一出来，西双版纳的气温又蹭蹭蹭的往上飙，又是30多度。一会儿我估计又得开那个驻车空调了。但是吧，我这个驻车空调是装了，但是好像又没装，因为这个电瓶没换。你开驻车空调的话，我现在原厂的电瓶160安的，我估计也就开个2-3个小时，一点鸡毛用都没有，马上就电瓶亏电了。所以这个空调我感觉等于没装。这个发电机哦，这个锂电池还是得马上给安排上，不然这个空调相当于是摆设。他这个车马上就下完了，就是一个架子，一吊就完事了。人家工地上的人都戴着安全帽，我这帽子都不戴，在这瞎晃悠，好像不太好，还是回车上坐着吧。现在轮到我了，戴个安全帽下去看一下。我这车太难搞了，他们都没有头绪了，都不知道怎么弄了，全部卡在一起了。天气热啊，这等着卸货，这空调不敢开啊，这电瓶马上就拉干了，还是拿这个风扇吹一下吧。哎呀，还是这个电风扇实在，这个只有50瓦，你吹24个小时，电瓶都没事。所以只能拿这个风扇顶一下了。这空调他妈这天气热的时候开起来有800瓦，800瓦那多大的电瓶，它也遭不住啊。给你们推荐一个穷人过夏天的套餐哈，凉席、风扇、纱窗，还有这个电蚊拍4件套，只要你有了这4件套，再热的夏天都不怕。前面几年我的车也没有装驻车空调，我就是这么熬过来的。你们要是没有装驻车空调的，也可以试试这4件套，非常管用。到饭点了，才下了一点点，我这车货收拾难下来。现在跟着这个老板去蹭饭。今天这顿饭是用脸刷出来的，还好这个老板认识我，要不然的话可能得点外卖了。吃完饭了，该睡午觉了。看一下这个货，估计还得再干个3个小时，弄不好他们2点才上班。不行，兄弟们，我得把窗子关起来开空调了。这挖掘机在旁边巴拉巴拉的，太灰了。现在电瓶还有24伏多，外面气温30多度了，应该是没问题的，可以开个2个小时吧。到这个32伏，掉2伏我就把它关了。大热天的吹着空调就是舒服啊！哎呀，外面多热，跟我一点关系没有，太他妈享受了！我现在最后悔的就是这个空调为什么前2年就不装呢？要是早一点装的话，我就可以早一点享受啊！哎，现在下完了。
拍个照给那个信息部，运费应该是他们那边付，这不用寄回单，拍个照就行了。这货箱底板应该是没有坑的，不过上面还藏着好多铁丝，得上去弄一下，这垃圾也得扫一下。也不知道下一趟货要拉什么，所以先把货箱打扫一下吧，我怕把车开出去了，这个垃圾就没地方扔了。现在在西双版纳火车站对面，就这条路上，在这等着吧。现在车太多了，不想出去。最主要的是没找到货，没找到货那就待着吧，上哪待着都一样，就不动了。找到货再说。我现在是打着这个发动机全空调，上面这个我实在是不敢开啊。刚才在那边卸货的时候，我这个空调开了1个多小时，然后这个电压就掉到22伏多了，我就不敢再开了，我怕再开的话这个车就打不着了。所以吧，你虽然装了空调，但是你没有换锂电池，或者是没有装发电机的话，这个空调相当于是白装，你装了你也不敢用。我现在就是这种情况，装了也不敢开啊，这电瓶才160安的，太小了。刚才一直在看这一单货，蒙纳，离那个装货点有100多公里吧。他要是钱给到位的话，可以放空过去的。这一趟货直接就到家了。刚才发的4100，现在后面又涨到4500，现在4800。我说给5500吧，他说给不到，给不到就挂着吧，少1分钱我都不去。他这一趟货是要上山的，两边装货卸货都要上山，而且还要放空100多公里，所以运费不高一点的话不能去。总里程应该是有400多公里吧，将近500公里。如果算上放空的话，我估计600公里了，600公里。但是可以走国道，国道可以走到墨江，过路费只需要掏个100多块钱吧。看一下他能不能给到5500，他涨价的话我就去给他拉，不涨的话算了，我继续在锦湖这边待着。兄弟们，这一单活果然让我给拿下了，5500，放空100多公里去装货，还走山路，去吧。全程国道上去应该能剩个3000来块钱吧，干他就完了。现在车有点多呀，开出去我有点担心这个交警会不会拦我。这5·1期间也太堵了，火车站和这个机场都集中在这里，然后就堵成这个样子了。现在算是出了这个禁区了，没遇到交警。没遇到交警那就安全了，锦湖车里面不会拍照。西双版纳这个神秘谷大桥修了多少年了，现在一直都没修好，不知道今年能不能通车。这个大桥要是通车的话，从嘎洒到蒙伦应该能省个100来块钱吧。从蒙宽这边上高速到蒙伦去下高速吧。收费站。再往前走的话，这个国道有点窄，这个路两边的树枝会打这个驾驶室。之前就吃过这个亏，喇叭都给弄下来了。现在到这个蒙伦街上了，把车停在这，去装一下，买点吃的。车上没什么吃的了。有没有老粉丝记得去年我在蒙伦这个街口待了4天？那个时候我的粉丝好像只有2、3万吧，就是那边那个路口，我们3个车吧，在那停了4天，拉了一车模板，完了买货的那边不打款，装货这边不让走，然后拿了4天的压车费。如果我没说错的话，这个位置就是蒙伦的 CBD 最热闹的地方，最繁华的地方。这路边全是摆摊的，不是烧烤就是炸串，对面是卖橘子的。买了几个鸭爪，先去超市买点菜。这超市里面有蔬菜，就随便搞点蔬菜吧。
明天热一下就可以吃了。买了点吃的，再转一下这个街吧，看上面有卖烧烤的。鸡腿吗？鸡腿，羊腿吗？羊腿4块，鸡腿7块。再去蜜雪碧城买一杯柠檬水，就过来转一圈，100来块钱没了。不能撞了，赶紧回去。哎，这车上还是凉快的。开一下这个空调，哎，调大一点。突来的消息，那个人是你？这么多年你杳无音讯。时间的橡皮擦亮了记忆。吃饱喝足，继续赶路。着车的时候要把这个空调关了，这个空调强烈运行的时候有800瓦，所以着车这个启动机也是有好几千瓦。吃饱喝足，继续出发，还要上山呢。明天早上一早装货，我估计天一亮他们就要装货了。上当了，兄弟们！他娘的，这个路，我靠！哎，说什么好呢？还有20公里，来都来了，硬着头皮。沿新山公路继续直行2.5公里。开了2个多小时，终于干到地方了。旁边在装废铁，进去找他们坐一会吧。今天找车的这个东家，也是我们玉溪的。明天就是要装这些货，乱七八糟一大堆，搬家货。回车上睡觉吧，这荒郊野岭的什么都没有。10点了，洗漱一下，睡觉。这地方应该没有蚊子吧？刚刚洗漱完，开始睡觉。这天气有点热，还是得吹风扇。这空调装的有个鸡毛用啊，又不敢开。这风扇的话就不怕，随便开，它也不会亏电。马上睡觉了啊，兄弟们，给你们演示一下穷人4件套的这个效果。电蚊拍，里面的蚊子全部拍死。纱窗弄起来，就开着窗子，那些小动物，那些蚊子都不会再进来了。还有就是凉席，夏天必须得有凉席。还有电风扇。哎，电风扇一开，你多小的电瓶你都不用怕它亏电，随便吹这个电风扇。4件套，1、2、3、4。穷有穷的办法，前2年我就是这么过来的。这一套下来，这个4件套也就200多块钱，对吧？不用花几千块钱装空调，也不用买发电机。睡觉。